这名被掳的老太太住在林口300平的透天豪宅。老太太的儿子是建商，他听到妈妈被掳走，要这个要求700万的赎金，从头到尾都没有杀价，只拜托绑匪一定要好好照顾老人家的身体。绑匪落网之后，他自称已经是3天没有吃饭了，还掏出身上最后仅存的100块钱，帮老太太到药局去买药。虽然说最后是把这个肉票平安的给放了，不过他还是涉及了掳人勒赎的重罪。条例帽檐，戴上口罩，曾姓嫌犯冒着被认出来的危险，鼓起勇劲走进药局，掏出身上仅存的最后100块钱，买药给周老太太吃。拿了一盒，似乎不满意，疑似还跟店员讨价还价，问问看还有没有更便宜的，因为身上真的没钱了。经商失败的曾姓男子欠债200多万，以车为家，到处流浪，过着有一餐没一餐的日子，还说自己连饿了3天没吃饭，只喝水，才会铤而走险冒险绑架周老妇人。打电话给这个家属的时候，家属给他说了一句话，说我妈妈年纪那么大了，你要把它看管好，照料好，万一有什么意外，这个责任是很大的。接到绑匪来电，老太太的儿子只要求老妈妈毫发无伤，其他一切都好谈，就连绑匪狮子大开口开价700万元，儿子也眉头不皱一下。周老太太的儿子以建商起家，平时出入都有宾士代步，一家人住在林口300平的透天豪宅里头，可见财力雄厚。是专程来关心阿嬷的，是不是来看她的状况？我是说来这嘴人，我是来看嘛。听到老阿嬷平安获释，邻居也来关心老太太被绑4个小时能够平安回家，对家人对邻居来说就是最好结局。记者综合报道。